那肯定会。那第一次面对中国，那整个词只有应该讲我们三位，因为他是我们是一个巡回的那个Asia Tour， 他是美国的一个总教练，因为其实整个 program 它是源自于美国，我们是他们新加坡、马来西亚和台湾的代理。那我们从他的那个 program， 我们再把它演变成现在的这个 program。所以那时候我们就是整个亚洲的巡回推广那个活动，说从新加坡、马来西亚、台湾、泰国那一系列的国家，等到台湾的时候，我们就因为我其中一个学生是联合报的社长，那他就跟马总统很熟。那马总统那时我们在新书发表会的时候，三年前2007年的时候，他也来我们的新书发表会，所以带来了一群的记者。他就那时候就他觉得他读过那本书，那过后我们就有一个机会亲自亲自就去上总统府了。然后进了总统府之后，你说那个游泳池总共有几个人？就是我们四位，就是我本身，还有那个美国的创办人，那个游泳的创办，还有向社长，就是我们三位，还加总统，还有那个救生员。没有，还需要救生员吗？不用了，有这些游泳教练在这边了，根本不算什么。那说起来，比如说你给你印象最深的，你觉得跟总统教，他本身就有游泳的底子吗？会一点点，他会游泳，可是就是很多人，我觉得在新加坡，全世界很多人都会游泳，只是游泳游得不好，或者是游了一趟就很喘。所以这个方法，尤其是自由式，所以我们就把他教他一点基本的放松，因为重点是他们在水里面都很硬邦邦，很紧绷。那他们不会放松，那不会放松，你教什么都教不进去的。是吗？对对对。OK， 那后来的话就是要教他几个重要的诀窍了没？基本上我们就把怎么样放松的诀窍教上。很多人都懂，要放松，可是头一放下去，怎么样都放不下。所以基本上你要会控制整个身体。所以我们教他做一个对比的动作，怎么样紧绷。怎么样放松？紧绷的感觉是怎样的？你用哪一群肌肉去控制它的紧绷，然后怎么样放松？那让它运作去做一个对比，他就懂。他自己在紧绷，因为很多时候他自己都不懂自己在紧绷。很多人紧张，人说我不觉得，其实呢，叫做不知不觉当中就已经在那边形成了一种习惯。对对。后来就看着游泳，是不是教完之前之后，很明显的就有不同了？肯定，因为当你不懂自己在做什么的时候，你肯定做不出你要的那种效果。那我们就有拍通常在课程里面我们都会拍那个之前之后的那个水底的动作，在慢动作的让他做一个分析。那他一看到原来我自己是这样的，然后他就很快的就把它改掉了那个动作。是吧？其实你知道吗，邓校长，说到游泳我从小可以说我最喜欢的这么一个运动就是游泳。是啊。对啊，你是个游泳健将。说到这个游泳的时候，我从小的时候9岁啊，我也是受训，然后那时候呢是也是属于什么呢，就是等于说那在中国嘛，要渡湘江的。对，在中国的话那时候都要响应这个要渡湘江，要搞很多的一些活动，而正是可能就是因为这些活动嘛，就是让我们感受到就是什么呢，就是说运动我特别喜欢。那时候一训练，你知道我们训练成什么样吗？就是一下水那种国际标准的50-25的，你知道吧，游他几百个来回，主要是游完之后你知道上来哈已经站不起来了，就是瘫的爬上来的，爬上来的就栽在那儿，那脚都不是脚了。那就在中国是这样训练的，所以说就是终于那时候就要说为什么我之前成就不了那种游泳健，到最后说我必须得quit，因为实在是受不了了。其实游泳不需要这么累的。对对对。因为那是我记得我游的最长的是2010年20公里，游了7个小时多在海里面，游起来上来我们还可以再去，还可以再去。对，所以我们那时候游完了都是瘫的，然后呢，教练就在这个在游泳池上面走，然后我们就跟着他这样的来回的游，游到真的是惨得不得了。那时候，从那以后我会感觉到当然了，我会觉得有一点就是说我淹不死，但是人家说游泳啊，邓校长，我有这么一句话说，往往游泳通常淹死的都是会游泳的。您觉得这句话说的是正确的吗？我觉得有
一些百分比是正确的，因为很多人会游泳，可是他不懂自救和那个救生的那些一点基本的概念，他觉得哎，我会游泳，我应该是哎可以撑得住，那好像很靠近，他就拼命的往那边去游。其实当我们有遇到意外的时候，我们第一个动作就是哎尽量保持自己的那个就是很放松的，不要，因为你根本不会游，有办法游到另外，要等人来救你。对，所以干脆不要浪费，对，不要浪费你的精力哈，干脆就坐站在那边一直飘在那儿好了。对，所以来说我们通常会做一个水母漂，在水里面，它有实验证明过，你可以在水里面48个小时，那这48个小时就是能来救你，而不是自己去尽量的拽着去游到另外一边去。但是比如说这个水母漂的感觉哈，一定要有这个我们说的救生圈吗？如果说没有的话，光靠着这样的话，那种感觉会不会累到最后手脚也抽筋呢？其实不会啊，你就躺在后面做仰漂就好了。就等于说就是仰泳的那种概念，你不要去动它，就飘在那儿就好了。尤其是在海里面，在海里面你根本在浮力就很强，对，完全就很强了，对不对？哦，终于现在明白了吗？其实呢，这个邓校长已经跟我们分享了，就是说如果即使你是游泳，你会游泳，最主要的是在碰到一些紧急的一些突发性的状况的时候呢，往往这些会游泳的人他不知道怎么去运用一些紧急处理的一些什么一些措施，或者一些重要的一些什么细节的东西。刚才都跟我分享了，我觉得非常棒的，不然的话我也会拼命的往那儿游越是靠近你知道吗，就是越要拼命的游，但是那个水流越是靠边的时候，那个水流特别的急，就很容易冲走了。你要了解到水流从哪个方向来，也要看因为尤其是那些很多人都是在游泳池学游泳，那去到海里面是很不一样的，对，完全不一样，对，他们也不了解的，好像很靠近，可是好像游来游去永远不会到的，对对，因为那个水流的关系哈。那这个邓校长非常谢谢你，刚才我又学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时候就仰漂吧，就等着人家来救吧。那说起来就说在你成立这个学校啊到目前这为止，你觉得你最大的一些荣耀是什么？你感受到哇最大的荣耀，哇很多感慨，哇有很多成就感的最大的一些荣耀是什么？其实对我来讲最大的荣耀应该是看到整个在台湾我们有一个有一群的教练团，那他们之前是基本上喜欢游泳，可是游泳不是他们的事业，就慢慢的其中有一个工程师，他就把工程师的工作辞掉，那就投入于是用的那个 franchise 里面。那你最大的荣耀就是刚刚他开始的时候，他应该是讲难听一点要死不活，那根本都生存不了。那因为他是工程师，他会教游泳，可是他不会招生。那慢慢的这两年来看到他学生已经稳定下来，他也是有一群的教练在帮他教游泳，那他自己有自己的事业，比当初他在工程师里面领的那份薪水更多，那他有多余的时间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我觉得那是我最大的，应该讲让我最高兴和最大的荣耀。就是是你把他带出来的吗？对，他是我们其中一位教练，我们把他带出来的，因为我们有 franchise， 所以在 franchise 里面我们就会想把一些企业家也喜欢游泳又不懂了怎么把游泳当成他的自己的事业的，把它慢慢的栽培出来。也就是说其实就是你想去挖掘他内在的一些东西，对对，然后再把它引领出来，对对。那你就会觉得有没有遇到就是说比如说有这么多的竞争，你新加坡其实我知道也有很多教游泳的，对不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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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那你觉得在这个行业当中其实蛮竞争的，那你们就是我们说的 Fish Alike 这个我们说这个鱼式游泳学校啊是怎么样能够去什么呢来脱颖而出呢？怎么样能够在这么竞争的这样的一个在学游泳，我们新加坡其实到处都有教游泳的地方，对，那有的甚至很便宜，而且听说你那边又很不一般，而且真的你就是有很多第一，